你怎么开的？我现在还有事，有点忙，要不你叫救援吧？啊，请你帮我一下嘛，师傅，你别走啊，师傅你别走啊，帮我一下。哎，帅哥，快过来帮我抬一下车。你这个车怎么了？哎呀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开的，会把车开成这样子了。请问一下，你是这个村庄的人吗？对啊，我家就在前面这里啊。那麻烦你请你们村庄的人帮我抬一下车，可以吗？好的，那你别动，我先帮你看一下哦，看一下这个是什么情况。其实我一个人都可以帮你搞定的。天哪，你这么胖，你能抬动我的车吗？你别看哥胖，哥真是壮啊！来，小妹妹，你往边上一站，你看我怎么帮你把车弄出来呗？还看不出来。梦里百花正盛开，梦醒再没有存在，付过千般爱，換到千般恨，誓約已經變同愛。事已到此永難改，莫非世事常意外？讓我哭千遍，滴了千點淚，誓約已經永不存在。痴情往盡，永難繼續。但是未知天意何在，空餘感慨，盼能有日，我嘅愛心有人替代，就算愛心變塵埃。